伫咧每年的12月中是台湾红豆仔收成的日子，高雄屏东一寡主要产地今年头一批买卖价销，一斤上少爱32块。这款价销也比农民的成本搁较低。农民认为讲是天气较热，品质歹，而且库存侪，市场消费量也少，也拢有关系。 大寮种红豆仔的农民，即马拢咧无用采收。毋过，若讲到红豆仔的价销，真侪农民拢笑袂出来。今年现出是差不多35啊，我这吼是看农会试做的啦。哦，阮的价销是定啊啦。大寮农会红豆产销班的成员，因为拢是用自然农法，搁有农会客族，用一斤48块的价销收购。 若无红豆仔开盘价销拢无好，去年一斤阁有38块，今年伫个屏东万丹出现一斤32块，根本无够成本。今年农民等于若种红豆仔算艰苦啊啦，哦，真正艰苦啊！若以前即个价销无达到40块吼，就拢袂趁钱啊。今年哦，侪人种啦，啊，气温悬啦。 毋若天气热影响红豆的品质甲产量，来到大寮农会仓库，去年红豆仔的库存至少阁有128吨，今年拄则收的货嘛有一大堆。国产红豆消费愈来愈少，拢是今年红豆落价的原因。农委会啊，农粮署哦，应该要有一个责任来关心一下啦，吼、这合理的价格应该是。 爱出来干预的时阵，盘商袂使互趁遮济啦。哦，靠面的市场伊正在卖，吼，包括安怎样伊整理好的，嘛是40-50起跳。农粮署当咧研议补贴，嘛鼓励盘商用较好的价销，帮助农民渡难关。记者陈嘉文、赖伟哲高雄报道。